站最不舒服，坐最不舒服。那之后就是只有躺着的时候才 OK， 有时候紧到就是连头都会开始痛。从这边拉上去。对，尤其是晚上一整天劳累下来的时候，有感觉吗？有。所以这个筋也是硬的。我有时候累的时候，脚踝，然后小腿都会觉得酸胀。今天播完回去就发现，以前走不了的地方，现在都可以走，走更多更久。好，你起来动动看。好像没有那么紧。哦，比较松。对，真的。有绑着的感觉。就我本来这个肩颈就是连不动的时候都会。连不动都觉得酸，对不起。